这是比较已经晚了，在看这个时代广场，这里就是狮子王的歌舞伎上演的地方。这时代广场就是每年过年跨年倒数的时候，很多人群聚在这个地方，就是倒数跨年。这里也非常多的霓虹灯，好亮好亮哦，照满了每一个角落。看这个扮演自由女神的艺人，哇，一站就好几个小时了，小孩要跟他拍照，你看这些海绵蛋糕的宝宝，他们要也跟游客照相，还有一些卡通人物看这边有两只青蛙，你看那两只青蛙。这个就是纽约时代广场。